喂，一帆姐，刚才我爸打电话过来，说高健被警察带走了。高健被警察带走了？嗯。哦，好的好的，我知道了，我去看看再说，好吗？嗯。许慧，许慧，高健被抓了。消息够快的啊！没时间跟你拼，说说怎么回事。你要是真为高健好啊，就不该来这儿。不，为什么？避嫌。我跟他什么关系都没了，避什么嫌啊？跟我有关系啊，我大小也是这儿的领导吧。行了，小吴，给这位大律师搬个凳啊。好的。来，喝点水啊。大律师，请坐。谢谢啊。快说说怎么回事啊？银行行长索贿受贿的案子是个大案，检方呢态度积极，势在必得。可是这个高健一不小心就落入了检方布下的天罗地网，你看看，这是高健私下约见检方证人的照片。这你这是谁啊？华茂集团下属公司的一个老总，叫孙玉宇。据这个高健秘书提供的证词说，高健是在收到从法院调来的银行行长索贿受贿的材料不到一个小时，他就主动约见了孙玉宇。法院提供的证人名单里边就有孙玉宇。你也是律师，你对高健这个举动怎么解释啊？就凭这几张照片，你们就认定高健有问题啊？那当然不可能了。不过这个孙玉宇提供的证词说，他可以证明高健约他见面就是为了打听案件的所有的事情。那如果这个女人她说谎呢？如果你是检察官，孙玉宇、高健他们两个人提供了完全不同的两份证词，你说你相信谁？怎么样？我了解了一些情况，高健是被告的律师，但是他在开庭之前会见了检方的一个证人，这是不允许的。检察院现在对他进行询问呢。以我对高健的了解，他不会犯那么低级的错误，这里面一定有原因。他会坐牢吗？应该没有那么严重。他失踪3天就是因为这件事吗？有可能吧。我昨天还跟他吵架，他有那么多烦心事，我竟然还给他添乱。好了好了，没事，小雨。现在事情还没有搞清楚呢，别着急啊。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啊？接个电话啊。喂，啊，对，许辉，你说，什么情况？不方便说啊。好，那你约个地方，我马上过去。嗯，好，再见。小雨啊，你在家等我电话，哪也别去。别着急，我先赶过去问问具体情况。啊，好，走了啊。嗯。爸，哎，进屋吧。怎么了？情绪这么低落？发生什么事了？王一凡去跟朋友打听了，好像作为律师，高健见了不该见的人。这律师也能摊上麻烦的事儿啊？你跟我客气什么呀？我是你爸。行了，别往心里去，啊，别想那么多。那我去做饭呢。行了行了，别喝了，快说说什么状况。高健啊，不愧为高材生，他把和这个女人见面的谈话录音了，从这个录音里可以证明这个女人完全是在撒谎。我就说嘛，他应该不会犯那么低级的错误。真没想到高健在最后关头亮出这个东西来。他一开始啊有顾虑，这是迫不得已才拿出这份录音的。他顾虑什么？不知道。他和这个女人见面的头几分钟里，非常巧妙地让这个女人说出了见面的时间地点。哎，这就证明了这个录音的真实性和可靠性。
但是我不明白的是啊，他为什么要在那个时候跟那个女人见面呢？完全是巧合。他和这个叫孙玉宇的女人见面啊，是聊私事。当时他根本就不知道这个女人是检方的证人。他跟这女人是什么关系呢？你就别打听了，反正跟你也没什么关系嘛。不是，我在想，这个女人她为什么要撒谎？那她想隐瞒的是什么呢？哎呀，你的好奇心太重了吧。我没有逼着你说，但是你不能强迫我不思考吧。别有一副律师的派头啊。不习惯。你这伶牙俐齿我说不过你，但是呢，你对高健这么关心，你说你就不怕我吃醋吗？如果在这件事情上你要吃醋的话，那你接下去的日子肯定会特别难。那我还是别难过了，我就保证不吃醋了，行吗？接着吃，因为这对身体有好处。哎呀，你说我为高健的事情忙上忙下的是吧？我没有功劳还有苦劳吧？你就不能好好的这个啊，说几句表扬我的话，让我这个心里得到点小满足啊？高健现在在哪？哎呀，开口又是高健，你说你行了行了，快说。小雨等我电话呢啊！你告诉小雨啊，要如果没有什么意外的话，高健很快就会回家了。喂，对对，小雨是我。放心吧，高健没事儿，是个误会。嗯，你就回家等着他吧。不用谢，不用谢。嗯嗯，好好好，拜拜啊。这下踏实了。哎，是不是该请我吃顿饭了？没问题，我请客，你掏钱。哎，那可不行啊，你得巴结巴结我。没事了吧？你怎么知道我有事儿？我爸去你们公司了，看到你被警察带走。你回来就好。那我就走了，你早点休息啊。你别走，这么晚走不安全。没事儿，我在这打扰你休息。哎，别走。你实在想走的话，最好等天亮了再走，好吗？行了，小雨今天不回来了，赶紧回去睡觉吧，别等了啊，听没听见？高小健，高小健，我问你，你整天跟小雨跟高健在一起，告诉我，你说他们俩活得快乐吗？嗯，幸福吗？嗯，
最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一想到他们俩呀，我这心里头就慌慌的。怎么回事？你告诉我。嗯。好，去玩吧，去玩吧。赵小雨，你有时间吗？我想跟你谈谈。那好吧，我下班5:30，单位门口见。好，拜拜。结婚吧，我想有个家，想有个孩子，我想天天跟你在一块儿。可是你父母现在还没接受我，提结婚是不是有点早了？难道你不想跟我结婚吗？我想啊，我当然想啊。那你管他们那么多干嘛呀？结婚是两个人的事儿，你同意我同意就行了。小雅，你听我跟你说啊，毕竟他们是你的父母，我们如果不征求他们的意见，那就是我们不尊重长辈，不懂事儿了，对不对？你又教训我。哎呀，我不是教训你，我是在给你讲道理。那你觉得我说的不在理吗？嗯。哎呀，你想啊，小鹏走了以后，你父母心里一定空落落的。你应该多抽出点时间陪他们。不，我最想陪你。好啦，你以后陪我的时间还长着呢，对不对？哎，你别以后看见我就烦就行啊。不可能，黏死你，黏死你，黏死。去什么地方吃饭，吃什么饭，你是不是该事先跟我商量一下？你连问我都不问我一声，就把我带到这种地方来，而且吃那么烂的饭，这话是你说的吧？你怎么记得那么清楚啊？你再看看你现在，你定吧。
吃散伙饭。什么？你不是要带我去吃散伙饭吗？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。好，我成全你。别怕，来，好了，没事，他不咬你，来吧，小雨的狗，来吧。啊，小雨回来了。啊。啊。他跟高健怎么样了？还好吧。你这脸色可不好。这几天老是睡不好觉。先歇歇吧。散伙饭嘛，干嘛带我到这儿来呀？在吃散伙饭之前，我有些话想跟你说。要是现在不说，以后就没机会了。你说吧。你知道我为什么会突然跑到度假村去吗？不知道。那你知道我为什么从度假村回来会对你那样的态度？不知道。我那都是故意的。当我知道李月欣是被孙玉骗了的时候，我这脑子里边突然全乱了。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着了。我这心里边纠结啊。我当时的想法是，我不敢把真相告诉你，因为我怕失去你。我还有一个想法是，我退出，成全你。可是那天晚上，我在公安局里边，我一个人。在一个小黑屋子里边，我一晚上都没睡着觉，我一晚上都在想你。我发现，我心里边最牵挂的是你。所以我决定了，我不能放弃，我不能退出。走，上车。看着我，赵小雨，我下面的谈话是很严肃的。我希望
你能在正确理解我的意思的情况下，认真回答我的提问，好吗？你说你当初跟我结婚的因素，是因为我曾经给过你温暖、安全的感觉，可以依靠，对吗？嗯。这是你当初的想法，是吗？嗯。那你现在的想法呢？说话呀，你现在是怎么想的？哪方面？你对我们俩的未来是怎么想的？我的想法重要吗？当然重要，是我们两个人的未来，你的意见很重要。我想给你做红烧滑水，一直到你觉得好吃了为止。赶紧下车，给你十分钟时间，要是你想跟我回家的话，那就在十分钟之内带上你的东西和那个四条腿的家伙回到我车上来。要是不想的话，你就不要再出现了。疯回来，你不给我开门，真的吗？知道就好。我就怕这，当我走不了一天，我儿子考的是当我老发奖金了。喝大，你儿子孝敬你，打我卡上，让我交给你。我儿子。小鹏啊，小鹏啊，哎呦，我儿子长大了，我儿子长大了，至于吗？那会儿我刚赚钱的时候，你也没这样。你刚上班那会儿，你给我多少钱？你给我100，你看人小鹏，啪，就500。那都哪年的事儿了？那会儿100块钱顶现在1000了。不是，这钱怎么汇你那儿去了？我有卡，你有吗？刚取的。你没有钱吧？你赶紧给你儿子打个电话啊，赶紧核实核实，这罪名我真担不起。网上问的，红涛，红涛，儿子，小鹏呢？小鹏，小鹏进来的钱，儿子长大了。哎，我说嘛。儿子出去锻炼锻炼是有好处的。是啊，终于可以花我儿子的钱了，终于可以花我儿子的钱了。行了，我留100。拿钱干什么？彩票啊，
就算儿子投资吧。我儿子的钱，我得攒着。攒着也高兴。哎，收拾好了没有啊？收拾好了。嗯，哎呦，这么快就收拾好了？是啊，有进步吧？嗯，有一点。连奶奶都夸我了。那是什么时候的事儿？就你玩失踪的时候啊。奶奶她都知道了？不知道啊。哎呦，吓我一跳。哎，等一下。嗯。我们那约法三章得加一条了，以后不准无缘无故的玩失踪，否则的话。否则？你是想威胁我是不是？那就不否则吧，你保证。我保证。我喝水去了。我刚才又叹了一下我妈的口气，她那样还是不松口。你说我怎么摊上这么一个妈呀？说到底，阿姨不都是为了你好吗？希望你能有个好点的未来啊。她认为有钱就有好的未来。那我就努力挣钱。没用。你看小鹏的事你不也帮忙了吗？他还不是什么反对理由。哎，你说。阿姨是不是顾着面子？哎，你这样，你找机会给她个台阶下。她要是没有说不行，那就是默认了。不行，她那性格我太了解了，没用。那她现在起码没明令禁止咱俩交往，这就是希望了。你也太乐观了吧！我妈现在是看着咱俩自生自灭呢。那，你爸什么意见？我爸当然向着我了。只不过，他在家里根本做不了主。大方，那如果等我妈同意咱俩再结婚的话，难，还得先斩后奏。先斩后奏？嗯。你说我们是不是登记了就受法律保护了？这样的话，我妈就没有办法妨碍我们了，对不对？理论上是这样的。咱们赶紧登记吧。不太好吧？必须登记。醒醒了吧！啊，我在睡觉。哎，小健已经在挠门了，你赶紧起来吧。那又不只是我一个人的小健，那不也是你的吗？胡说！我怎么胡说了？是不是你告诉吕月溪他叫什么名字的？要不然怎么他一见我就叫出他的名字了？行行行，赶紧赶紧啊！你去吧。凭什么呀？是你要对他负责任的。就凭你已经承认他是我们家庭中一员啊，你就有这个责任照顾他。再说了，我是家里的女主人，我说了算，你快去吧。好吧，哎，赶紧起来啊，开始啊。喂，叔叔。啊，打起来了。啊，你别着急，我马上到啊。啊，叔叔再见。哎，你们家又出什么事儿了？被我打起来了。哎，你呀、啊，就是你们家的灭火队。你吓唬我？没有。哎呀，真是一个负责任的继承人呐！啊，就不给，就不给，就不给！你给我下来！不下来！你瞧你那样，下面动员的猴。下来！就不不下！哎呀，闺女，你这窗户你妈昨天都擦了，你就别擦了啊！就是啊，大清早你擦什么玻璃啊？下来！擦什么玻璃？他擦什么玻璃啊？小雨，你来的正合适，你也批评这个李太。半夜三点钟，哎，上我这偷户口本去。怎么就偷了？这户口本上有我名没？有，有那就不叫偷，不叫偷。你三点钟上我那儿，那是不是偷？我就怕影响你休息嘛，啊，
谁让他把户口本藏在枕头底下，你知道吗？哎，放了，拿户口本干什么？结婚我？结什么婚你？没有我同意你结婚，你想都别想。结婚是我自由，你管着吗？说什么呢你？结婚这么大事不跟你爸妈商量一下？你帮谁呢？你怎么不跟你爸妈商量啊？我怎么没商量啊？你听见没？人高健那么好的条件，那么优秀的人才，你看看人家还……你给你爸妈时间考察了吗？啊？有这时间吗？啊？你着什么急啊？能着急吗我？怀孕了，怀孕了！我叫你过来帮忙嘛，还不都让你给逼的？我逼的。对呀，哎，你说怀孕这么好使，早知道我就不投河了，真麻烦。哎，不是，那你看你骗他们，过段时间肚子该大了，又没反应，那你怎么办？怎么收场？我到时候我就说孩子掉了，啊？要不然我就说，就是报告单拿错了。反正先把证领了再说。我真服了你了。我告诉你保密啊，这事儿。我知道。哎，你跟高倩结婚，你打算什么时候跟其他人说呀？等人齐了再说吧。哎，你怎么自己就不知道愁得慌呢？老牛啊，老牛，来，张嘴。好了吗，老牛？吓死我了！对不起啊，老牛。自立欠了别人钱，我得还呐。我出去打工，带不了你，人家是为了照顾我，才把这活给我干的，知道吗？别客气，恰巧路过。秀宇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就是觉得浑身疼。哪儿？明明先生救的我。哎，那个小心。先生，小心点。哎，你好。哎，谢谢你啊。哟哟，许辉，高健，哎，谢谢你啊。啊，这位啊，这是我妻子赵小雨，这是我大学同学许辉。你好，你好。谢谢你了。谢谢，别客气，别客气。我刚才观察过了啊，地面上一点刹车的痕迹都没有，这明显一看就是撞人来的。哎，有两种可能啊，一种是酒鬼完全没有意识到，还有一种可能就是冲着他来的。那你的意思是，他就是想撞我的妻子赵小雨？倒也不排除这种可能。哎，但是呢，也可能就是一个意外，反正以后要小心。好，那我走了。哎，哎，谢谢啊，谢谢，再联系啊。哎，联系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。哎呀，你说你啊，过马路为什么不小心一点呢？我不是怕小健闯祸吗？不是说好了晚上归我带的吗？你
你说的是真的呀？当然，我答应你的事儿，我能开玩笑吗？啊，下次一定要小心一点，啊。哦。现在能走路吗？能。你试试看，来，小心一点。男人就要敢做敢当。爸，您叔叔，您放心，我一定会负起责任的。既然是生米煮成熟饭，小贾，你们这事打算在哪儿办呢？嗯，哪个酒店呀？办几桌啊？头车什么牌子呀？嗯，是比亚迪呀？还是这马六啊，是 Q 五啊，还是 Q 七？反正你别给我弄个 QQ 啊。我觉得 QQ 弄个1000辆啥的也挺好的啊，挺壮观的，是吧？别闹。那个阿姨，嗯，这事儿都听您的，您喜欢 Q 几，咱们就弄 Q 几。我喜欢 Q 十，有吗？其实这个都不是最主要的，我就是想问你，你们俩结婚以后，啊，你打算把我闺女还有我的外孙，龙凤胎是不可能了啊，外孙也好，外孙女也好，你把她安排在什么地方？哦，这事儿啊，我跟小雅，我跟小雅商量过了，嗯，我家不是在外地吗？嗯，就是我可以当上门女婿。哎呀，好啊！哎，那什么，你们到底是什么想法？你跟我说清楚。就是阿姨，您别生气啊。您看我现在还没钱买房呢，我跟小雅想结了婚先住在家里，也好照顾您二老。然后等我攒够了首付，我马上就去买房，我肯定不会给家里添麻烦。是啊，现在一个月房租也挺贵的，怎么着也得1-2千块钱呢。我们俩还得吃还得喝，加一块儿没剩几个子儿了。所以我们想说，能不能住家里？我们还住我们那屋。我不同意。小鹏要在这儿，您不会这么跟他说话吧？小鹏是小鹏，你是你。爸，妈，你们俩年纪都大了。其实我想让大方住，也是为你俩考虑。怎么着，咱们还能照顾你们的吗？不是吗？再说了，我不会跟小鹏抢房产的，房子肯定留给他。他不就1-2年就回来了吗？到时候他一回来，我们就搬出去。我们就只是现在想暂住。爸，您怎么看？你爸的意见跟我是统一的。是他们给我设计好了，个主意大了。妈，您要是这么说话，我也没什么可说的。你就当从来没生过我这女儿，好吧？哎呀，没事，我去劝你，我去劝你吧。
们俩。闺女还怀着孕呢，我亲手养大的闺女，我心里我不甘心，家怎么一穷光蛋。